我是 George， 我喜欢听音乐上网，就算这样一整天我也不会觉得烦。一直以来我都不觉得网络成瘾和我会有什么关系，直到几天前。林老师吗？我是你那个大学的学生 George 啊。你是哪位？我跟你教4年。不好意思，我想不太起来。啊，我自己也比较胖。有没有？比较胖有没有？想不起来啊？啊，我大学的时候没有戴眼镜。有没有？啊，我大学的时候头发比较短。没什么印象。没印象啊？等一下，你先别动。老师，你想到了吗？你是 George 吗？对。4年来你上我的课都在低头上网啊，所以我只认得你的头皮啊。连我低着头4年都能认得出他却只认得我的头皮。我不禁开始怀疑，到底是谁上课不认真。话说回来，好的耳机就是不一样，明明拿下来了，耳边却还能听得到音乐的声音。这次的情况跟以前好像有点不太一样。舅舅啊，滚车下来啊！你看你遐创啥？大家都小一点电脑，小白抓你。我还能说什么呢？本来觉得整天坐在电脑前面上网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直到后来我才发现，其实我上网也没有什么目的，就是东看看西看看，然后一天就过了。等到网络上什么最好笑、最可怕的东西都看过后，我竟然发现我变得没有什么情绪。如今能让我情绪崩溃的，只剩下一件事。搞什么鬼啊？怎么突然坏了？如今我知道网络对我的影响有多么严重，但真正让我觉悟的是在某天的早晨。舅舅，嘿妈， 7点外面你就起来做功课啊？对，我在做功课啊。好，我卖给你擦。其实我根本就还没睡。我是 George， 我喜欢上网，为了网络，我何苦欺骗了我的家人？一直以来，我都不觉得网络成瘾和我会有什么样的关系，但如今是该做个了断了。就在这熟悉的旋律当中，这次的情况和上次一模一样，但这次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妈，奔着家来啊！还要赶上啊！你真正滚车下来啊！你唔早起到，你早来搞我讲创啥啦？难道我真正要来跟我派哦？网络本身其实没有什么不好。网络本身其实没有什么不好。网络本身其实没有什么不好。网络不好。